我是台湾说唱艺术工作室的周定邦，今仔日要报大家一个纽事。阮工作室要开班教袂琴练歌，我会教大家弹袂琴、编歌仔、写咱家己的歌。了后，咱会成立念歌团，做伙世界去表演，甲台湾说唱艺术传承落去。若有趣味的人，大家做伙来哦！咱来出世道。